要是我没有花到10元，那节约下来的不就是我的了？这么晚才来，我肚皮拿给你饿瓢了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刚刚路上堵车，你的外卖在这儿，趁热吃哈。当真是3元钱的餐，胡子人的叉西说。这个不是你的外卖，地址都不对。那我的呢？你点都没有点，你吃霸王餐嗦？我一路送过来，这儿是最后一盒了。啥子？干嘛？哎啊！你转人嗦？你看啊。订单已完成，你都签收了，你还找我要？让开让开，不要影响我做生意。喂，对，杨彩凤。杨彩凤，你搞了啥子名堂？啊，赔我的钱和还我的精神损失费。你今晚还来吼啥子吼？哦哟，你说的好轻巧，我金乌烂汉的啊！今天中午我花了3大3元钱点你的餐，我是盼星星盼月亮，盼了2个小时都没有送起来。更可气的是，啊，系统上已经显示签收。你看，我们的外卖都是挨到送的，没得你田文杰的名字。不要说那些，来，自己看一下，我点了的。名字和联系电话。咋是高天亮的呢？嘿，你不要说这单，我还有印象，是我亲自装的。哎，送到办公室去了的嘛。啊？哎，铁公鸡，咋个你点餐写人家高天亮的名字嘞？哎，哎，表姐，来来来，你看一下，这单你是不是送我的了？这单送我的啊！当时公司头只有他一个人在加班，我还提醒他趁热吃的。嗯。我想起来了，肯定是高天亮用我的手机点的餐，我去找他。他不在，刚才出去买米啊，路过我这儿还跟我打了招呼的。那我就是家人找他。几块钱的东西哪儿至于嘛？高天亮，那个高天亮居然晓得我加班没吃饭，哼。我还以为是哪条疯狗在那乱叫，铁公鸡，你让他嚷嚷哈，吼啥子嘛吼？还钱！还钱？还啥子钱了？你昨天是不是用我的手机去点的餐？啊，是，我是点了。我这儿算了哈，这个月前前后后，铁公鸡在我借了18元，再加上他原来借了我12元。刚好30块钱。天哪，他跟你借了钱了？开玩笑，他也找你借了的？借了，26。
他找你借了，实打实的有款。还有我，西米哥，你这个人平时都充些叮当响的，他还在你这个排骨身上刮油啊？他太不得底线了嘛，太不要脸了嘛！他给借了好多，他没有那么几股钱，他就是借了我两顿饭吃，说二天又请我。我等你好久了，你怎么的音信呢？这个铁公鸡，我们办公室总共就这么几个人，他一个都不放过。哎，你们借了好久了？吃错了没有？咋个没有催嘛？我都差点给他跪下来了，跟他要了好几次啊。他每盘都是360度全方位的洗我一脑壳，让我觉得要钱可耻，犹如吃屎。最后弄得我啊，都开始怀疑自我，怀疑人生了。哎呀，后头想了一下，与其这样子要钱啊，自取其辱，还不如我选择放弃。不能，亏钱可以，但是我们不能助长他这种歪风邪气。就是因为你们这种一个二个都这么相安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。我说，今天趁我们大家都在，抱团行动，走，找他还钱。走，走，找他要钱，走，走，找他要。公司的电随便用，不用自己给电费。公司的水随便喝，不用自己交水费。公司的空气随便吸，不用自己买净化机。公姐，借我的30块钱，还来。还我26。我的16。我的两顿饭。哎呀，我的情况你们也是晓得。刚完那儿独掌财政大权，我的银行卡都在他那儿了，没得钱。你的零用钱呢？花完了，要不然不会找你们借噻。那你10万钱呢？你10万钱总该有噻。只有等下个月了。我要啥子呢？哎，一说起来我就是气。本来我都有私房钱的，结果怕我的私房钱遭凤姐发现了。哎呦，凤姐就专门组织了一个啥子私房钱同盟会，专门研究那个藏私房钱的地点和那个作案动机。结果刚刚这儿一回来过后，就东翻西翻，把我的私房钱一锅就端了。你何必个？哪个把私房钱搁那屋头啊？我的都是放在办公室头的。哎，你不要东说西说，你不管啥子原因啊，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对啊，你困难，你困难，你有他困难啊？就是，我上有老，下有小，还有二奶在床上抱，我现在心如刀绞。还有我，这个贷款买房吃不饱，白米干饭我现在都说好啊。哎呀。经理，哎，经理找你有事。哦，来了。不好意思，你们呢也不要着急啊，我们下来再说啊。啥子下说？今天太花钱了。啥子人啊，真的是。你们看到了吗？他每盘都这个样子，我估计啊，我们那个钱是又是要不到了。想个办法嘛。那我饭也吃不回了。啥办法想的嘛？既然我们要不回来钱，但是我们可以要点其他的噻。要啥子？那是无稽之谈。你快让让！看到没有？铁锅鸡手机在这儿忘了拿。兄弟啊，正是吃饭的时间，我们就用铁锅鸡的手机点外卖，与其花自己的钱，还不如花他的钱。就当出账。好办法，这个主意好，这个主意好。你妈，他生日快乐。他不开。你等一下哈，我来分析一下哈。这个特工机一辈子追干啥子？钱。啊，对不对？
他那个密码肯定和钱有关系，你告呀，爸，六个吧，告呀。还是打不开。哎，你看这个，哎，我要钱啊，我要法子类的。何丽娘，我跟你说，你输5188888。5188888。哎，来了，来了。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打一号啊，把那个联系人跟那个联系电话都改了。啊，不然他等会那个外卖打电话又找了铁公鸡，我们还是吃不吃？哎，对，那我就把联系人改成我高天亮的名字。来，哎，想吃啥子点啥子，随便点。回锅肉，糖醋排骨，我东坡肘子，东坡肘子，大份儿。哎，好，糖醋排骨。我问你。你为啥子背着我干这种事情？嘿，啥子啊？我又没偷你的，没抢你的，我用了我个人的钱。那这事情就算了嘛。那今天的3块钱你必须还给我。啥子3块钱？你拿我的手机来把我的地址给我改了，我点的餐送到其他地方去了，到别个手了。你说这个损失该不该你付？哎呀，我的天哪，铁公鸡啊！你好意思提我那一点钱？我借钱给你都借了3个月了，利息嘛也不止这点嘛。啥子？我借你才30块钱，你就收我3块钱的利息？哎，你是放高利贷的嗦？哎，算了，不跟你说这些，你赶紧给我找点吃，我饿得不行了。哎，铁公鸡，你不在我身上刮点油，你硬是过不到算。要吃的，没得。哎，你咋的？高天亮，告诉你，我铁公鸡是有地位上的人，我要是饿死人家屋头，你算负责任的话。我遇得到你了，我。来，拿去吃嘛。打不开。是你吃今天呢，集合大家，简单给大家说两个事情。第一个事情呢，都是你们保安队的王队长，因为家里面有事，所以辞职回老家了。现在保安队队长那个职位都空缺出来了。一个团队不能没领导啊！我考虑了一下，决定由铁公鸡。高天亮，一人一走代职。你们两个都是老队员了，希望呢，当职期间呢，认真负责，带领好其他队员。那一周啊，都由高天亮先行代理保安队长职位。是，请经理放心，保证完美的完成任务。还有一个事情呢，哈，我们呢现在。那两周对你们进行考核，你们现在的一言一行都会纳入考核的内容，我会不定时间、不定地点对你们进行打分，分数最高的人都是那一季度的优秀工作者。经理，这个每次考核不都是每个季度的最后一两周的吗？咋个这次要提前呢？那是公司的安排，我们要做的都是执行。董大哥，散会。高天亮，铁公鸡，我觉得我们保安队的下任队长，这盘不是你，就是你了。大宝，你在说啥子？哼，你们想嘛，这个王队长刚一走，经理就要考核，而且还让你们两个啊轮流当代理队长，这说明啥子？这摆明就是在考核你们两个噻。这是啥子？不可能！你要不相信，你说我打个赌嘛。要是这盘这个保安队长不是你们两个其中的一个，我大宝裸奔，在这个小区跑3圈。你不听我说嘛，当了队长好安逸哦，那每个月基本工资就要多1000多。
每个月多一千多，这个一年就多一万多，再加上其他的福利保证税，哎呦，你们要发大财了！哎哎，我先说好哈，哎，不管你们两个哪个当了队长，都请我吃大餐哈，啊！队长，点餐时间到。哎，我跟你们说哈，我在网上选这家餐厅，价格便宜，而且味道还好，就选这家吧，你们。这家我也不是没吃过，不行。班长，我给你推荐一家，看到没得？这好贵哟，你都啥？那你们要看到它贵几块钱？人家上都撞死噻！真的。姑娘，你吃这个啊？啊。味道怎么样？给我吃点。五块钱一片。你可是钻到钱眼里去了，好像那个没吃过一样。哟，这看起来有点安逸的。姑娘，你吃的好香，把你嘴开一下吧。谢谢啊。哎，三宝，给我拿张纸。哎，又找我拿纸哦。你每天吃三顿饭，找我要三盘子，这儿大半个月，想找我要了好多次了。但是今天，哎，公姐，我满足你。要吃可以，拿你那个肉我换啊。算了，我还是到厕所里面个人去扯。太抠门了嘛！你真的是抠出级别，抠出段位了，是？我鄙视你，鄙视我两样多了，你算老几？哎呀，就这两片肉，你个人吃，哎呀，只有我个人吃噻。哟，铁公鸡，经理好。高铁在不在？哦，在，我去给你看。好好。高铁你好，那个经理找你。经理。哎，高铁亮，来，拿着。谢谢你，谢谢你的好意，心意啊我领了。你给我点的外卖啊，我已经吃了。哎呀，我跟你先说哈，下不为例哟。你看嘛，你个人呢一个月挣得也不多，以后啊就不要再给我点了，个人给个人点好。经理，我没有点。哼，装，你还跟我那个装？那个外卖单子上来，名字和电话号码写得清清楚楚的。经理。哎，我，哎，你今天想吃点啥子吧？点外卖没有啊？哎，拿得好，拿得好，我还害怕你先点了，所以啊，我十一点钟都点了。那里，趁热，拿到先吃了。拿到，吃了哈。经理。老大。高天亮。去给经理解释清楚，说这个外卖是我点的。你拿去吃嘛。我不要这个。啊，这样子嘛，那我把三块钱加经理这个盒饭一起给你嘛。我也不要。那你要啥子？高天亮，以为我是瓜了是吧？现在大家都晓得，这个保安队长呢，不是你就是我，而且经理又是这次的测评人，搞定了经理，就相当于搞定了保安队长这个位置，所以。这个事情你必须去跟经理解释清楚。他非要认为是我送的外卖，我有啥子办法呢？要怪就怪你点餐不看地址。高天亮，要不是你背着我用我的手机点餐，我也不得点错。啊，是你的人品问题，哪个喊你到春节前不换？铁公鸡，你太小题大做了嘛！啊，哦。你为一个保安队长吃一顿饭就能决定是哪个吗？那你觉得不是一顿饭能解决的，那你去跟经理解释清楚噻。我懒得理你，你是不是？
我不吃，我不要，咋子嘛？你不吃，你不吃我吃，走开！去，你给我回来。哟，大家都在吗？哎，经理好。哎，经理好，你们好。高兄弟啊，那周星期六啊，你留下来跟我一起加个班。是。经理，我铁公鸡主动要求加班。我没听错嘛？作为保安代理队长，我有义务和责任和高天亮一起做好工作。嗯，好，很好。没想到铁公鸡现在进步恁个大。那恁个，那周六啊，你们两个到我办公室来，具体啥子任务啊，我到时候跟你们说。好，都恁个。好，好，经理慢走。经理慢走，经理慢走哈。有难急事吗？急事没得，主要是啊，现在是吃饭的时间了，就看经理也吃点啥子。经理，你看这一家，网评4.8，满分是5分喽。经理，你看这个网评搞的，那可能是给了广告费的。这个点外卖啊，关键要看它的销量。你看这家，销量平均每个月500单以上。经理，你再看这家，这家好，那个中餐下饭。啊，经理，你看这家，是粤菜，粤菜它一样味道。哎呀，你们两个把我脑壳都搞晕了，我问哈哈儿出去吃都不用点外卖。